故事：丑小鸭。在一个阳光明媚的夏日，农场里充满了生机。绿油油的草地上点缀着五颜六色的野花，蜜蜂和蝴蝶在花间飞舞。农场的小池塘边，一只老鸭妈妈正在它舒适的巢中孵蛋。巢是用柔软的羽毛和干草筑成的，周围长满了蒲公英和芦苇。鸭妈妈耐心地等待着，直到有一天，它听到了第一声微弱的啾啾声。一只金黄色的小鸭从蛋壳中钻了出来，睁着好奇的大眼睛打量着这个新世界。接着，其他的蛋也陆续孵化了，小池塘旁很快就热闹起来，充满了小鸭们欢快的叫声。然而，还有一个特别大的蛋迟迟没有动静。这个蛋比其他的都要大许多，鸭妈妈不禁担心起来。这颗蛋真奇怪，鸭妈妈轻声自语，不知道里面会孵出什么样的小鸭子。几天后的一个清晨，当第一缕阳光洒在巢中时，那个大蛋终于裂开了。从蛋里蹒跚而出的是一只与众不同的小鸭。它比其他小鸭大得多，羽毛是灰扑扑的，看起来有些笨拙。其他的小鸭们围在一起，好奇地打量着这个新来的兄弟。池塘边的青蛙呱呱叫着，像是在欢迎新生命的到来。这只小鸭怎么长得这么奇怪？一只小鸭悄悄地说。它看起来一点都不像我们，另一只小鸭附和道。鸭妈妈虽然心里也有疑问，但母爱战胜了一切。它温柔地用喙梳理着这只特别的小鸭的羽毛，说：不管它长什么样，它都是我的孩子。我会像爱护你们一样爱护它。然而，农场里的其他动物们并不像鸭妈妈那样善良。在明媚的阳光下，鸭棚前的小水坑里，鸭子们嘲笑和欺负这只丑小鸭。它们追逐它，啄它，甚至把它推到泥巴里。丑小鸭感到非常孤独和痛苦，它望着远处的绿树和蓝天，决定离开这个让它受尽屈辱的地方。在一个月朗星稀的夜晚，丑小鸭悄悄地离开了鸭棚，踏上了未知的旅程。它来到一片茂密的大森林，树叶在微风中沙沙作响，像是在向它诉说神秘的故事。在森林的一个小湖泊旁，丑小鸭遇到了一群野鸭。湖水清澈见底，倒映着蓝天白云。野鸭们在水中嬉戏，溅起阵阵水花。你能和我们一起玩吗？丑小鸭怯生生地问。你长得太奇怪了，一只野鸭说，我们不想和你玩。正当丑小鸭难过的准备离开时，森林突然响起了砰砰的枪声。猎人来了！丑小鸭和野鸭们都吓坏了，纷纷躲进芦苇丛中。丑小鸭的心跳得厉害，它在密密的芦苇间穿梭，直到枪声渐渐远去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丑小鸭继续它的流浪生活。秋天来了，树叶变成了金黄色和红色，为森林披上了一层绚丽的外衣。他来到一个小农场，那里有一座温馨的小屋，屋前的院子里种满了南瓜和苹果树。一位慈祥的老妇人住在这里。他看见了孤单的丑小鸭，便将它带回家中。可怜的小东西，他说，来吧，我会照顾你的。然而，老妇人家里的猫和母鸡并不欢迎这个新来的客人。你又不会抓老鼠，又不会下蛋，母鸡不屑地说，你在这里一点用处都没有。就是，猫也冷冷地说，而且你长得那么丑，别靠近我。丑小鸭再次感到被拒绝，只好离开这个本以为可以成为家的地方。寒冷的冬天悄然而至，大地披上了银装。池塘结了厚厚的冰，树枝上挂满了晶莹的冰柱。丑小鸭无处可去，它试图在一个半洞的小溪中找到温暖，但寒冷几乎要了它的命。就在丑小鸭快要放弃希望的时候，一位戴着厚实手套的农夫发现了它。天啊，可怜的小家伙，农夫说，来吧，我带你回家。农夫将丑小鸭带到一个温暖的谷仓里。这里堆满了金黄的稻草，墙角还有一个舒适的小窝。丑小鸭在这里安全地度过了严寒的冬天。
终于，春天来了，冰雪消融，草地上冒出了嫩绿的小芽，树枝上长出了新叶，整个世界焕然一新。丑小鸭感到自己变得更加强壮了，它展开翅膀，飞向蓝天。它来到了一个美丽的大湖泊，湖水碧蓝如宝石，周围的树木在微风中轻轻摇曳。在湖面上，它看到了一群优雅的大白鸟，它们的羽毛洁白如雪，脖子修长，姿态高贵。这些鸟儿真美啊！丑小鸭心想，要是我能像它们一样就好了。它鼓起勇气，飞向那群美丽的鸟儿。当它降落在水面上时，它看见了自己的倒影，惊讶地发现自己不再是那只丑陋的小鸭，而是变成了一只美丽的天鹅。其他的天鹅游到它身边，热情地欢迎它。欢迎你，新朋友，他们说，你是如此美丽优雅。丑小鸭，不，现在应该说是美丽的天鹅，心中充满了喜悦。我终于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地方，他快乐地说。从那天起，曾经的丑小鸭过上了幸福快乐的生活。它在湖中自由自在地游泳，和其他天鹅一起飞翔在蓝天白云之间。它明白了一个重要的道理，不要因为外表而自卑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美，只要保持善良和勇气，终会绽放出最美的光芒。谢谢收看。